者黄文瑜台南报道，一名85岁的潘姓老翁日前接到电话，要他投资买塔位，他觉得触眉头就拒绝不买。对方又向他表示，公司有骨灰坛产品，成本25,000，市价35,000，可有10,000元利润。老翁突然觉得有赚头，决定投资20个，便到银行汇款50万，被行员阻止，让老翁很生气。经过家人及警方好几个小时的劝说，老翁才决定不买骨灰坛。潘姓老翁于上月初接到推销电话，向他介绍公司新推出纳古塔，投资可逢低买进，还可以转卖其他人赚价差。潘姓老翁觉得纳古塔位触眉头，打算挂掉电话，但公司人员不死心，再介绍能骨灰坛超高报酬投资，每个骨灰坛转售后就现赚10,000元。老翁突然间行动，电话挂掉后马上到彰化银行要投资50万买20个骨灰坛。银行行员发现老翁要汇出50万大笔现金，便热心询问用途，想不到老翁坚持不肯说。银行行员先打电话到老翁家确认提款用途，并且报案，即使员警到场，老翁还是不愿说话，并且有些恼怒，员警只好先陪老翁回家，直到见到家人，老翁也过了许久才说自己想买20个骨灰坛，还坚持自己没有被骗，只是想投资，让妻子赶忙把他的领钱的工具都收起来，担心老翁不死心再去汇款。远景也不断打电话确认老翁没有要买。过了一个月后，老翁终于打消买骨灰坛念头。